飞，我看到你最近打很多葫芦汁的广告，真的有这样好咩？这个葫芦汁对吗？真的是很好啊！我们的葫芦汁卖了很多年呢，我今天就来开箱给你看。我们这个葫芦汁呢是液体状的，然后在市场上已经是有几年的历史了。很多顾客都吃到我们的葫芦汁非常好。这样子开，它是一包一包，是液体状的哦，是水的。我们的葫芦汁呢是有2种口味，一种呢就是枇杷，另外一种就是芒果。枇杷的话是有加强版的这个成分哦，我们有葫芦灵芝、甘草、维他命 C、枇杷还有雪梨，这一些成分呢都是针对咳嗽啊、鼻子敏感啊、补我们的肺部啊，还有增强免疫力的。如果你是长期咳嗽不能好的，然后也有可能是患上了支气管发炎哦，然后鼻子敏感啊，我们这个葫芦汁也是可以降低敏感源，还有抗发炎的功效。如果是你中了 positive 的后遗症，更加要服用我们的葫芦汁，它可以减轻很多中了 COVID 的后遗症哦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我们的葫芦汁，赶快来联系我吧，我是黄飞。